聪明才智是跟你神经连接的密度有关，跟你连接的方式有关，跟你脑的大小，我们都不是一个线性的关系啊。我们的神经是大脑是用进废退，你不用别人马上拿去用。过去讲哪里跌倒哪里爬起来，我们说错，哪里跌倒换个地方爬起来。我们只要稍微动点脑筋，把孩子的动机引发起来的时候，你真的看到是没有不可教的孩子。阅读是一个工具，打开人类知识的门，父母给孩子最好的礼物，陪伴孩子成长。从孩子的角度来看事情，当你用欣赏的眼光看你的小孩，你会看到他的长处。教育是脱离贫穷唯一的机会，你出社会以后不能挑你的同事，不能挑你的老板，这才是很对，我们从来没有教我们的孩子这一点，教育为学生出社会做准备，